强攻年终尾牙，采买商机。台中资讯月将在15号登场，堪称是历年来最有看头的一次。主办单位打出买笔电送电影票的好康，更打出消费满3000抽宾士的超级大礼。厂商也流血祭出了破盘价强买气，创新科技是现场的另一大亮点。透过镜头带大家抢先来看。Model 轮番展现最新的笔电机种以及相机等3C 产品，为即将开打的资讯月来做宣传。今年堪称是历年来最有看头的一年，有多达700个摊位展出，而厂商更是打出流血破盘价来吸引买气。基本上都会有一定的折扣啦，大概5%左右，5%到10%，然后又会搭配一些赠品这样。抢攻年终尾牙的采买商机，台中资讯月将在15号登场。除了有3C产品让消费者捡好康，资讯月也是各家创客们的新品大战舞台。像是这个看似平凡的名片，手机一扫，立刻弹出帅气人偶跟你打招呼。这可是业者搭上了 AR 潮流推出的 DIY 个人化名片贺卡。一个编辑器上，只要放入他所需要的 2D 素材、3D 素材，甚至是任何他想到的虚拟素材，他就可以放进去之后直接上传，完成一个 AR 的内容，并且我们里面包含了刮刮乐、集点活动，那他们就可以自由的去创造刮刮乐跟集点活动的游戏。而有业者是锁定了听觉享受，透过编码技术让音质的变化更细致。对消费者比较喜欢听的声音质感的部分，比如说电影里面的碎片爆破的声音，我们把它推用编码的方法把声音推送到消费者的更靠近消费者的音场。还有业者将脑筋动到绿能科技，让自然风力可以导入到行动电源来减少电量的消耗，让它产生电力之后储存在类似行动电源的小型的电池上面，那我们再把它带着走，再搭配我们的所谓的平台去做一个租任的行为。创客市场花招百出，总是带给大家许多出其不意的科技惊喜。台中资讯月除了可以捡到好康，还可以看到最新的科技新品。今年更打出买笔电送电影票，消费满3000抽宾士的超级好礼，希望为年底的业绩冲出红盘。记者林嘉桦台中采访报道。